莫非小姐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 你是不是刚吃完火锅？怎么一身火锅味儿？怎么嫌弃我？好闻啊！香啊！你怎么来了？你也不跟我说一声，打你电话你也不接。我过来办事儿，想给你个惊喜。我还以为你是……你还以为什么呀？想我啊？想你。 想我还那么着急要回家？嗯，你不是要工作吗？工作当然是要工作了，但是还有正事要办呢。什么正事啊？我只待两三天，是不是应该好好的陪陪我？你看你表现的。看我的表现啊？那你考虑一下。好好考虑一下哟。去我妈妈那干嘛？哎，答应毕了吗？ 许什么愿？我许的愿啊，我希望这个雨快点停了，要不然今天好不浪了。哎哎哎！等等，蒙巴洛，哎，c'est envolé！哎，c'est envolé！ 你呢？许了什么愿望？ 不能说出来，说出来就不灵验了。那你骗我说出来。你要说啊。幸好我是个假的。那真的是。你知道我这个人啊，从小到大做什么事儿，都想做到最好。追求完美。但现在我越来越发现，有一件事啊，我做的还不够好。什么事儿？ 关于爱你这个事情，我觉得我还可以做得更好。我曾经在书里边啊看过一个叫做“车库法则”，就是当你辛苦了一天回到了家里，你看到车库里边停着他的车，你会觉得很幸福。 想要跟他共度余生，所以我想问你，如果你辛苦了一天和他家里边看到我的车停在车库里，你会不会觉得很幸福？想要跟我共度余生吗？ 我许的这个愿望还真挺准啊，雨停了，还真给面子。嗯，所以呢？好想我每一天可以多爱你一点。 莫非小姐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
我以后是不是应该改口叫老婆了？哎，你知道我刚刚许什么愿望了吗？你不是说说出来就不准了吗？因为它实现了。我许的愿望是，我希望你爱我，就像我深深地爱着你一样。所以，你愿意陪着我，每天一起入睡，一起醒来吗？我不开心，我们俩马上就要见了，好吗？我等你回来。领证结婚啦。咱们两个也是有证的人了。我突然间在想啊，之前都是一个人住，一个人睡，那从此以后咱们两个一起住了，睡在一张床上，每天抱着你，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啊？我还蛮期待的。你期待什么呀？哎呀，有没有想过咱们过两天度假去什么地方？挑一个你喜欢的。嗯，那我跟你说个事儿，不要生气啊。你都这么说了，我很难不生气啊。别生气。你先说说看，
我刚接到了去涉足学习的电话。多久啊？半年。老婆，我好想你啊。你像刚刚结婚，我一个人就孤苦伶仃的在这个家里面待半年，挺有挑战啊。别生气好不好？我也不想的，可是你也着急，我很难得嘛。哎，干嘛？你干嘛抠这个？这是我的。这是结婚，这是我的。你怎么能？你是不是觉得结了婚之后我就不想让你工作了？嗯。你想得美。嫁进了我们唐家之后啊，你要更加努力的工作，去完成你人生当中没有完成的梦想。你要做一个我最优秀的老婆，这样才配做我们唐家的媳妇儿，对吗？谢谢你，老婆。加油！加油！我真的特别开心。只有你快乐了，我才会更快乐。那咱们俩什么时候要孩子？啊？这个，谢谢。慕菲，啊，你结婚了？对呀。哎，慕菲都结婚了。嗯，那你老公是做什么的？长得帅不帅？哎，慕菲长得这么俊，那老公肯定不会差的了，是吧？那你有照片给我们大伙儿看一看嘛？啊，拿出来看看。对，他这人不太爱照相，我找一下吧。快找。那我们看看。又是。找谁？我过来找一下莫非啊。不用找了，人来了。哎呀，莫非，你们家老公这么帅，你有什么不好意思说的啊？哎呦，怎么这么帅呢？对对，哎，那我们先走了啊。不打了，我们先走吧。你好。哇！小妈妈。熊抱，怎么到我这就这样？那么重怎么熊抱？哪里重？来来来，熊抱一个，来来。不要。再来一个，再冲一次，来来，再来一个，来，来，一二，好。哇！你也没上来呀？我上来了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是不是想我了？什么嘛？摇什么头啊？过来问路啊。问路，你开几百公里不问 GPS？ 这不就直说吗？我问的这个路 GPS 问不到啊。嗯，是新路。唐大学的土味情话呀！好想你啊！我也想你。